在19世紀末至20世紀初，女權主義者在長期艱苦的鬥爭當中，是倡導美國婦女的投票權。There's a lot of ridicule and scorn that's left. 他說這些女性受到很多的譏諷和嘲笑。選舉權的鬥爭是始於1848年在紐約州塞內卡瀑布市的一所教堂裏面舉行的第一屆婦女權利大會上，代表起草了一份的文件，要求與男子平等，包括投票權。They said all men and women are created equal. 德科特說所有男的和女的都是生而平等的，原話是從獨立宣言當中引用，但他們做了非常重大的改變，增加了和女性這樣的表達。但白人曾經不歡迎黑人的婦女參加這個運動。 But in their own organizations, anti-slavery societies,Church conference. 瓊斯說，但是在兩個世紀的過程當中，非裔美國婦女在自己的組織、反奴隸制協會、教堂會議和民權組織以及更多的組織當中發展了自己的婦女運動。隨著二十世紀初期女性角色的變化，新一代的女性延續了女權鬥爭，她們加大了抗議活動，組織遊行、無聲守夜以及是絕食抗議。 They go out into crowds of menAt factory gates at lunchtime and stand on little stools. 杜博伊斯說他們在午餐時間到工廠門口，並且走入人群，站在椅上，他們發表所謂的樹莊演講，他們發表演講支持婦女選舉，以召集男性的聽眾。在威爾遜總統在1918年改變立場並且支持這個修正案之後，這個修正案在兩年之後獲得批准。但是一個世紀之後，仍然有很多婦女面臨選民的壓制，尤其是非裔的婦女。Disproportionately face voter ID requirements. 瓊斯說不成比例地被要求出示選民證件，他們面臨被關閉的投票站，他們被不成比例地是從選民當中清除。支持者說可以通過平等權利修正案來解決這類不平等的現象。這個修正案在1923年由選舉權倡導者首先提出。You cannot discriminate on the basis of sex, and this would apply to the federal government.史密爾說不能夠基於性別搞歧視，這個適用於聯邦政府和政府所有的政策以及50個州。平等權利修正案的前程並不確定，但對於這些為投票權而奮鬥的女性來說，女權倡導者說他們會繼續為這個目標奮鬥。